果拥有2000万，你会干什么呢？小编无法猜测大家各自的心思，但是如果拥有2000万的人换成小编，小编就只会做一件事儿，存银行。小编可是算过一笔账的，如果按照定期一年存款年利率1.5%来算，那一年的利息将会有30万。小编今天要介绍的这位先生可不会像小编这样没有梦想，他花了2000万在买报废老车这件事上。这位看起来和蔼的先生是山西太原人谷海军，最近他花了2000万买了400辆老车收藏，在朋友圈里可传得相当火热。大伙儿看到这儿会不会以为这是一位大土豪呢？这可真不好说。谷海军为了收藏这些老车投入了全部身家，甚至还有了外债。为了存放这些老车，3年前他就租了10000多平方米的场地。3年以来，场地里各式各样的老车数量已经达400辆，其中最贵的一辆价格甚至达到120万元，这个价格都可以购买一辆豪车了。为了收集这些老车，谷海军几乎跑遍了全国上下，钱包里也随之流出了上千万资金。谷海军收藏车的种类也是非常丰富，这些藏车基本上可以称得上是绝版汽车，其中80年代从智利进口的奔驰汽车，70年代的解放牌消防车，甚至还有罗马尼亚布切奇卡车，这或许也是国内现存的唯一一辆。当老车达到一定数量后，谷海军开始有了开老车文化博物馆的想法，跟所有的老车发烧友们一起分享自己的藏车。谷海军的执着还是源自于小时候的梦想，在部队长大的他从小就对车非常感兴趣，现在他也算是实现了自己的梦想，有了现在的老车文化博物馆。那亲爱的朋友们，你们呢？马云大大说梦想还是要有的，万一实现了呢？在此小编愿大伙儿都梦想成真。